大家好，我是店小五，又来修一个温控器啊。故障描述呢是不通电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接入220伏电源，直接上电，果然一点反应没有啊。断电，接着拆开里边看一下是什么情况。这款温控呢需要揭开面板的贴纸，然后呢用刀片撬一下就能取出底板了。而这个壳子呢，它是一体成型的啊，你看之前呢有拆过的痕迹。不知道是上一位师傅还是粉丝拆的啊，他以为是从这个缝子里面拆的，实际上呢，这边大家看是没缝的，这是一个一体的。看回底板，这边呢就是电源部分了。当我们翻过板子看呢，输入的220伏线路有一个已经烧断了，显然那这个是闸机的故障啊。跳过输入端，测量一下桥堆输出的正负极，并没有短路。测量一下电源输出的整流管，并没有短路。接着呢，用裂子电桥实测一下前级主力波电容的容量。好，我们看在路测量容量已经很低了，批法为单位的。直接取下电容，标称450伏10微法的。再次开路复测，大家看确实没有容量了啊，几十批法。看呢，这个电容已经坏透了，但是从外观看上去呢，并没有任何的鼓包漏液的现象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要来测量一下三角的电源芯片，经实测呢没有击穿短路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换个电容测试一下，看能不能解个漏啊。另外呢，这边有颗样敏电阻已经锈断了一条腿，也一并给它更换掉。注意，这次的不通电呢，跟这个样敏电阻没有关系啊，因为它装不装呢，跟电源是否能启动没有关系啊。好了，最后我们装回配件，飞好线，处理好清洗干净底板。最后呢，上电前测量一下变压器初级绕组电感量，实测 1.27 毫安，没问题。再分别测量桥墩内部的4颗二极管，都是好的。直接接入220伏电源，大家手劲拿稳，上电。哎，没炸啊！好了，显示器成功点亮。Nice。那站电源呢，就算是修好了。测量一下后级的电压。4.9，接近5伏，正常稳定。最后看来呢，就算这位师傅把它拆开，也不一定能点漏啊，因为呢，我估计他没有这款裂子电桥，那就查不出电容的损坏。这样一来呢，它飞上线就会上电测试，然后一测试呢，肯定又炸了，还有可能炸得更严重，还是会发过来啊。那看了这个视频之后呢，他估计就会去我小黄车买一款飞凌瑞士的这款2代的裂子电桥。好了，最后感谢大家收看。